大家好，我是可乐哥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工具的重要性。话说日本举办便便比赛，主持人一一说明了比赛规则，选出了前3名。当第3名把他的便便端出来的时候，全场喝彩，欢声四起，因为他端出了有如卡通梦幻般的螺旋便便出来。这个时候，主持人就问他：“请问你是如何做到的？”他说：“首先你要考虑到圆桌率及速度的问题。那接着下来呢，你在便便的时候屁股要旋转，力道跟速度要控制的刚刚好。最后呢，还要来一个甩尾，这样才能创造出便便上面的勾勾。”话一说完，一阵掌声。接着下来，第2名端出他的作品，竟然有人哭了，全场掌声不断。天哪！他竟然端出了一盘香肠。这个时候，主持人一样问他：“你到底是如何做到的？”他说：“首先，我们要先从饮食下去控制，这样子颜色才会对，还要计算速度、时间，轻轻的夹，重点不能夹断。”话一说完，掌声四起。接下来欢迎冠军出场，冠军端出他的作品，全场尖叫声不断。既然有人晕倒了，救护车不断的在会场来回奔跑。天哪，他竟然端出了一盘无敌铁金刚！主持人哭着问他说：“请问你是如何做到的？”作者冷冷的说了一句：“啊，就用手妹啊，不然要用什么？”所以各位，工具有没有很重要？我是可乐哥，可乐哥钦差共，我们下次见。